台北市内湖的公园啊，是发现有感染到禽流感的水鸟的尸体，今透早防疫单位是来做全面的消毒。海军标准例行飞弹传出一条飞弹，用飞啊做的这爆壳是来避开。海军表示初步情况不是话哩，会甲美方来讨论确定的原因。美国川普政府十分要求近前的总统奥巴马任内任命的46名检察官来辞职，是引起到争议。各位乡亲，大家好，欢迎收看《公视中道新闻》，我是张志雄。今日新历3月12日，旧历是2月15日。现在关心是有关到这禽流感的疫情，有民众是伫台北市内湖一个叫做碧湖港。公园内是发现有这水鸟的尸体，加动保处检验了是发现确实是有这禽流感的反应，不过是倒一型的，该进一步来分析。个透早清洁人员是来到这公园啊附近3公里以内来做全面的消毒。清洁人员在大湖边一边喷油啊，一边露涂骹加强消毒工课。因为个咧，这内湖的碧湖公园背后有民众发现死亡多鸟的尸体，动保处送检了后，确定检验出有 H5K病原禽流感的反应。至于病毒是倒一种型的，搁爱进一步分析。动保处调查嘛，发现这只多鸟啊，唔是公园，也是有人在饲的，是附近的野鸟啊。跟水禽类血缘相近的，因为它跟候鸟可能接触面比较会有它们的生活面重叠，所以接触的机会比较多，所以在水禽它们比较有可能会接触到禽流感病毒。但是一般的陆生鸟类，像是燕雀、鸽鸠之类的，其实目前的检出率相对是很低的。在公园内底会当看到不少野鸟啊飞来飞去，佮惊禽流感的病毒会拓开。动保处除了对公园内底进行全面消毒，加强巡查所有公园内底鸟的状况，嘛将对附近饲鸟的所在进行监测。有发现点以及其周边3公里的所有的高危点。举凡是禽鸟聚集处，或者是有人喂鸟热点这些地方，我们都会进行一轮的清洁消毒。那么同时针对这个地方以及周围的养禽户，我们也会目前是派员过去访视，那同时也会采样检验。东部还有南部地区禽流感疫情还未全部停止，现在台北市也出现禽流感，让动保处是不敢大意，呼吁民众除了家禽类要完全注射才吃，也不能凊彩去饲物件或是接触野鸟，若是发现有鸟的尸体要马上通报，由防疫人员来处理。记者蔡慧玲、邱厚宅台北报道。好，继续来看，是咱能看到这画面上，这就是海军向美国来买真重要武器，叫做标准例行飞弹。才传出其中有一条飞弹用飞鸟来做的这外交接壳啊，是来变作背地。所以海军司令部在年初来发现了，是马上全面来清查。好加载，敢那这条飞弹是有问题。另外，甲美国来确认到底是在生产过程这飞鸟来出问题，还是有其他因素来造成。向美国来买的标准例行飞弹是海军四架基德级军舰的重要航空武器，射程是来到150公里，每一粒的计数是超过新台币3000万。报道传出，海军在今年初在检查的时阵是发现有一粒标准例行飞弹用飞鸟做的这保护壳是变作背地，外界是有讲，讲是因为这温度还是湿度的控制出问题，还是有不同的外力来造成。有可能啊，就是说它本身第一，它是因为自然环境的关系，然后造成一些质变，然后再加上搬运的时候如果不慎注意，就有可能造成这样一个结果。毛李伟环老公刚是内部控制出问题，要求海军爱来查清楚。国军对于这个武器保养跟装备检查都有非常严格的一个程序跟标准啊，这一定是基层的内控跟管理有很大的问题。海军表示，已经把所有的标准例行飞弹拢检查过了，其他飞弹拢是好的，敢那这条有问题，一定最近来做修理。不过，这发生原因，国外甲美国来进一步了解。当初为什么要交付？我们连起来的以后是要研判它是不是受到外力。就我们的经验来看，它不是受到外力，它是裂开的。如果是外力的话，可能会比较会粉碎性。所以说，这个飞弹我们看到以后，我们就整个把这个弹预计在。最近我们要拿回我们厂里面做一个检整，它未来还是可以服勤的。过去要做过海军168舰队长的海军战斗系统工厂的厂长张凤强校长是表示，过去美军冒相关案例，讲是因为在生产的过程，这飞鸟材料是出问题，还是有其他因素来造成，会甲美方进一步来确认。记者张志宏、谢纪文台北报道。
继续来看是伫彰化昨暗暝才发生着这轻航机失事的意外，有一名查甫人准备要降落的时阵，可能是熊熊啊，这风势起大风，所以这飞行机是失控，摔伫水层内底。好佳哉，这名查甫人嘞，只有这面啊，啊个手甲脚是小块的受伤，不过因为违法飞行的事实，所以即马相关单位要以民航法来做处罚。男子伫楼下坐伫涂骹，警消提出工具帮伊处理空脆，赶去担架送往急救。虽然意识真清楚，不过已经无法度振动。救援人员就是为这架轻航机内底解救出来，而出大只轻航机在伫残中，会使讲成了一堆废铁。这个担心男子拜六尾嘛为分零返航，准备降落的时阵，伊是因为向强风切过大失控，就安尼在入去残内底，加在附近有农民第一时间紧来通报救人。他要降落的时候，他因为遇到那个风切比较大，所以说偏离他的那个跑道，他说都吹落到那个旁边的农田。男子受到轻伤，不过民航局调查，违法飞行已经是事实，将伊将违反民航法，相当开罚30万。而农民看到轻航机落入去，才拄插好羊的田内底，是真气够无奈。我就做袂起啊。农民讲被迫害惨，嘛要向男主求偿。不过当地居民烦恼，被偷这个轻航机场位于两个村落中间，离船啊头真近。如果若是落地社区，后果可能真严重，希望会使加强管理。记者彰化采访报道。继续看是这一台中市政府成功来向交通部争取同意，这捷运呐线计划了后，106年度过来追加编列1000万的预算，要来规划啊这屯区的捷运路线，要来建立个完整的路网，可能伫今年底来完成可行性评估了后，就会送交通部来做审查。台中捷运绿线目前全线施工进度已经到70%，电联车也开始测试。除了绿线，台中市也顺利向交通部争取到台湾大道的捷运南线，另外也准备把捷运延伸到屯区、大里、太平，也个海线大甲。如果捷运没有形成路网，光一条线或者是十字的交叉，运量基本上都无法加成。所以我们提出了这一个几条的捷运路网都必须进行交会。台中市府目前有个捷运绿线初期每天的运量会当超过80,000次。不过第一条捷运就还未完工启用，就开始规划延伸路线。敢会讲是甲高雄捷运同款，民众无改变通勤习惯，运量不如预期。捷运会比较方便啊，怎么说？比较快啊，而且比较省钱，而且比较安全啊。民众认为用捷运通勤无问题，台中市府也有把握会当达到5G的运量。学者认为是有必要建立大众运输路网，不过需要定性的评估可行性，那不只是增加财政负担。我们就要了解，我们多少民众是透过环状的方式在做运行，说不定台中市的道路系统是一个辐射状，那多数人都是透过辐射状由内往外走，或由外往内走，那环状的概念目前的效益有多大？学者讲，路网的建立时间应该较长，一步一步进行，好民众慢慢地惯习大众运输系统。市府强调，台中、高雄两个所在捷运规划方式无同，搁再加上地理环境甲产业聚落也无同，无法度提来做比较。目前也针对屯区甲海线进行加好通勤调查，要找出上好的可行性，让路网的效益会当发挥到上大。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我们去台南来看基美医学中心，还有这新市区公所，是推出针对这老大人用餐的问题，所以因是来提出会当协助一挂社区独居啊，还是讲较行路无方便的老大人，因的用餐的问题，一顿只要40块，就会当食饱，搁食好。我中大时阵开始传家己要用的碗碟，刷来门关好，往新市社内里的活动中心出发。今年65岁了，阿公每礼拜一到拜五，员工拢是食由基美病院甲新市区公所合作的中餐服务。即要40块，就是食真饱、食真好，社区的老大人拢真满意。对于咱来讲，足方便，咱家己地厝免煮，啊无咱来买七块几包便当真麻烦，啊伊家来送菜来，啊佫烧烟棍，哦，对老人来讲方便，啊佫经济，感觉足俗。嘿，咱营养较有，啊，即老人到人来遮开讲，啊，通各遮哪阵啊，大家有即个话人讲话啦，啊来遮较有一个闲的啦。营养师调整出来啊，嘛是为遮老人好啊。
看这送来的菜，有菜有鱼有肉，菜色水，看起来阁真好食。这是由吉米医学中心中央的灶卡供餐，更加完整的食材检验制度，也阁营养师检查菜单，确保物件营养平均，好食更加健康。我们是结合奇美医学中心的营养部，那我们这个中央厨房是有这个营养的管制，那特别为老人设计了一些餐食。除此以外，社区共产要另外一项优点，就是鼓励老大人走入社区，增进人际活动，甲社交活动。加上食饭前后也有吉米医学中心医疗专业人员提供保健讲座，这侪项好处，增进老大人的身心灵健康，预防甲改善慢性的疾病。那你当对一天呢，加比常态化吼，比一礼拜五天都会当用中昼时啊来食饭，啊，予老人行出来，啊，除了会当做伙食饭，啊，开讲之外呢，对因的健康的促进呢，嘛会当有足大的帮助。吉米医学中心今年的长照服务计划已经第三年了，更加配合政府长照 2.0 计划，逐步把计划转型，加入共产服务，提供更加好、更加完善的制度来照顾每一个老大人。记者苏华报道。后来报一个好消息，中油明仔开始，这油要来落价咯。这汽油部分每公升要落三角，柴油部分每公升要落四角。调整了，这中油九厘每公升是24.6，九五是每公升26.1，九八是每公升28.1，柴油部分是每公升22.2。继续要来关心是政治消息，今仔日啊，身为国父孙中山。过往的92周年，昨下登来到台湾的前总统马英九，今日率领伊过去这总统府的团队啊，是来到国父纪念馆来向国父孙中山的致敬。这前副总统吴敦义还有国民党的副主席何良斌嘛，做伙来陪同。不过国民党的党主席洪秀条是无来参加。现场会考深深一鞠躬，才拄只访问美国登来台湾的前总统马英九，第二天率领前总统副团队向孙中山逝世92周年来致敬。虽然讲是前总统副团队，不徛伫个马前总统后壁头一排，除了前副总统吴敦义以外，也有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国民党主席之争，马前总统到底是甚么人，引发联想？以国民党主席洪秀柱无出席，鸡排副主席陈振湘代表也无甲马前总统到阵来致敬。侯主席说：“你温良恭俭让天下。”好，谢谢。我是公良温良恭俭，当仁不让。没有考量，我们整个这个流程是尊重管理们的安排。虽然讲无特别的考虑，也毋过洪秀柱支持者伫外口大喊洪秀柱加油。而陈振湘是搁再加镜头对向吴敦义，批评吴敦义将是第二个李登辉。2004年3月13号吧，以前总统曾经讲过，啊，等到外来政权消失以后，我们就给中国台湾中国国民党给他改成台湾国民党。那在2004年的4月6号。我们吴副总统当时是立法委员，他所讲的话，我是代表我们所有基层党员的怀疑啊。国民党党主席之争愈演愈烈，马前总统的人气也是无减少。现场的旅客抢着跟握手翕相，上车进前也特别搭在车顶，握手来致意，也是真多大家焦点。记者苏宏报道。近前蝶恋花路行下，这高速公路并且意外是要满一个月了，因为这事件观光公司要求这一挂路行下有风险真烦的，这一日来回的行程拢袂当买了，并且嘛要求这游览车驾驶一天来驶这平平道路，一天是以300公里来做上限。不过这拢针对这路行下行程，即马正在这江标进香团。也是这里面的自强活动无受到这方面的限制，所以即马旅行工会是认为讲，这嘛是应该要来注意的一个代志。三天吐归台湾，这场台北市某公庙召的进香行程，第一天开到垦丁，第二天待在花莲，第三天回来台北，三天宽台一日，拜访全台13间公庙，这款的行程，司机明显看起来就是超时工作。我们常常就是在说开玩笑说，大陆旅行团的行程跑得比马快，但是呢，我们台湾这种团的行程呢，那就跑得比飞机快。
顶个月十三号暗头九点，蝶恋花旅行社一天看烟花行程，游览车伫个国道并车造成33人死亡，引起各界关心游览车司机超时工作的问题。观光局事后嘛要求，高风险一天的旅行拢袂当买，游览车司机开伫平面道路，逐天上侪是会当开300公里。不过旅行工会表示，即款公庙进香团也是旅长自强活动，拢是主办单位家己叫游览车，观光局根本管袂着，变作空棚。他没有透过旅行社安排的情况，那却是一个法律上管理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漏洞。其实我们在很多的旅游的景点或者是在服务区哦，都会有相关的这个稽查的工作。那这稽查的工作呢，自从被边缘化以后，我们会也都是会从观光局哦来做这种联合稽查的一个工作啊。国道总局是表示，蝶恋花事件发生了后，交通部甲劳动部拢有办理联合稽查，不管是平日也是假日，拢会伫景点查游览车。不过，旅行工会是认为，这款的行程比旅行社办的要去较济，政府应该主动了解。记者柯文祖、吴基昌台北报道。继续来看，是这空气污染对着咱的身体健康有真大诶威胁。伫过去两年啊，桃园针对这空气污染诶部分啊，是推动甲一寡算讲过劳，啊，佮有一寡会可能影响着咱环境空气污染诶工厂啊，要求来改善。即卖甚至是真袂歹，目前是减少排放这PM2.5，差不多是89.7公吨。差不多是2685台这柴油大拖拉机一年诶排放诶量。一条生产线每分钟会当制作1500罐的罐装饮料，每一罐拢要经过高温高压杀菌来确保食用安全。这就要靠电炉把水煮滚了产生蒸汽。不过传统的重油电炉除了制作空气污染，炼油的成本也较高。这间饮料大厂伫去年就投资2000万，把中立厂内搞做重油电炉，全部改做天然气电炉。可以节省燃料的比例大概可以节省到20%，那一年大概可以节省1500万，投资费用大概这样差不多1.3年就可以回收了。包括减碳的效应，这个9个锅炉就有300多吨，哦，这个算蛮明显的。那主要还有 PM2.5，那我们今年的这个政策呢，希望扩大推动，而且预算没有上限。过去两年，桃园已经推动47座炼油电炉变作炼气电炉，每年减少的 PM2.5 排放量差不多是89.7吨，相当是2685台柴油大货车一年的排放量。就硫氧化物也减少379.1吨，减少的比率分别占固定污染源排放量的5.8%和6.7%。从今年开始，我们用补助的方式啊，有30万、45万跟60万。我们希望3年的时间呢，能够把这个桃园的这个天然气的推广之后呢，那硫氧化物、氮氧化物能够减量至少38%。同期上台使用重油的电炉超过670座，环保局积极推动电炉减少天然气补助计划，希望在3年内 PM2.5 的排放量会能减量38%。记者综合报道。自动贩卖机所卖物件，即马是愈来愈侪咯。即卫福部是公告，即自动贩卖机咧卖食品啊，要有标示的规定。所以为7月1号开始，所有即食品啊，是为即自动贩卖机有咧卖，拢爱标示内底成分，啊，佮有效日期。道理轻巧巧，一条一条柳丁连落来，被机器自动切开，然后炸成果汁。自动贩卖机所卖的食品，哪来哪都完。从现场调制品到包装食品，也过这款散装的食品拢有。对这款商品的食安问题，吴秉忠也是持保留的态度。不会，因为不知道它有效期限。会想要买个尝鲜感，可是之后还是第二次，可能就会去店家直接买新鲜的。为了规范自动贩卖机所卖的食品，卫福部这一季一个自动贩卖机贩售食品的标示规定草案，那讲所卖的散装食品都要标示品名、内容物、食品添加物、厂商资讯、电话地址、甲登录字号、产地、效期，甘是含有贵宾员加基因改造原料，拢爱注明。那些机器当场调制食品，会当唔免标有效日期，其他标示规定甲散装的食品同款。那讲所卖是商店看的包装食品，标示到依照食品卫生管理法。
法的规定，除了食品组成之外，机台也要有业者的组成。我们在自动贩卖机的机台上面也要求业者要标示这个负责人，那可能在这个机台里面会有不同的食品放在里面，那就要分别去做标示。新法将在今年七月一号上路，一旦违法，限期国破改善。那是表示不完整，会当罚30,000至300,000的罚款；那是表示不是相关，会当处400,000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今次卖看时阵，佫传出有军人来接到的这消息，这高雄警方啊，暂时抓到一间酒店内底有31名嫌犯有咧接到。其中竟然发现有2名这海军的士官，即马专案已经来将这2名士官是分别以30,000元，啊，搁15,000元来交保。这海军司令部啊表示讲，会来开聆听会，甲这2名士官来列为未来态度的对象。警方对德祥推一口气爬去11楼，因为之前收到的情报显示，伫高雄七贤路的一间酒店11楼有食毒专用的包厢，走楼梯去哩，才会使趁因无注意抓人。来，不要动！他开包厢的门，酒店小姐陪伫人客边啊，唔敢饮酒，桌顶果然也搁有毒品。警方连续查到3个包厢，其中一个内底竟然有2名海军士官。2位海军的士官在现场，那有一名小姐，还有一名干部。那在现场是有查获一些吸食的用具以及这个毒品 K 他命。因为酒店主要营业空间伫喺5楼，必须通过管控，有人带才会使去到11楼。警方表示，其中一名士官先因伫顶个月开始食毒，但安怎知影这间店以及毒品的来源，都要去追查。国军又搁报道，海军司令部表示，会将这2名士官列作态度对象。因为严重的破坏本军的军纪，那我们已经要求单位把它列入态度。那单位已经召开这个不适合先列入把它态度的人评会。这件毒品案总共查到31个人，2名士官被检方分别以15,000元和30,000元交保，一名酒店干部已经被收押。记者王川、陈庆坤综合报道。国际消息，现在看是美国川普政府在10号是要求过去前总统奥巴马在任内所任命46名的检察官要来自己辞职，其中也包括叫人叫做是华尔街克星的丰厚的纽约南区的检察官芭芭拉，不过芭芭拉是拒绝的辞职，不过马上就开除。有华尔街克星称号的纽约检察官芭芭拉11号推文表示，自己无辞职，也毋过无偌久之前被开除啊。同时强调，担任纽约南区联邦检察官是伊职业生涯上大光荣。川普当选了后，不要求芭芭拉留任。President-elect asked, presumably because he's a New Yorker and is aware of the great work that our office has done over the past 7 years.芭芭拉在2009年出任纽约南区的检察官，辖区包括曼哈顿、布朗克斯纽、纽约以北这所在。因为侦办过一连串经手主义的贪污加白领犯罪案件，被称作华尔街克星。英国最近川普政府着手来清理征调司法官员，司法部长塞森斯10号通知，由前总统奥巴马任命，即阵也在职的46名联邦检察官辞职，英国芭芭拉拒绝辞职。另外有检察官表示是透过推特知道自己无头路，由全美93位联邦检察官拢是政治任命，一般会在新总统上任时被替换。司法部的做法虽然无唔对，要前例可循，只是被质疑手段伤过凊彩。另外，一方面，白宫传出10号暗时有一个查甫人经过围墙走去内底，随即在南边入口附近被抓。当时，川普人伫白宫，伫困觉伫个查即个走入去人的爱包了后，并无发现危险的物件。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到日本，要来看有一个在协助要来收养婴仔的这社会福利的团体，正传出是收真悬的手续费，要来趁钱，起码是去日本的警方来逮捕。根据日本民法第814条规定，所讲的养子养孙，都是收养别人的囡仔，分作普通收养和特别收养。接受普通收养的囡仔，户籍资料和完成家庭和收养家庭，同时拢有亲属关系。那特别收养的意思，就是亲子关系跟有养父母、跟原生家庭回去法律上关系。若是原生家庭有虐待儿童等不良记录，或者是幼幼期等学习不良，都需要有特别收养。
都无得生囝阿宝，希望会当安尼得到亲像家己生囝儿。即摆去抓到两个嫌犯，属于去年十一月去立林停业的中介机关，抢救囡仔未来。警方调查指出，嫌犯面对真想要囡仔阿宝，讲是会当甲因使用资格排名排伫真头前。减收捐赠225万立币费用，向认定有营利行为，因此向逮捕。営利を目的にすると、子どもの生命や身体を傷つける可能性も大きいわけですから、非常にまあ手間暇をかけて、子どもの福祉を、具体化するために、行われる事業であって、決してその営利を目的に行う事業でない。面对警方的调查和逮捕，嫌犯强调，自己是在做善事。法律上罪になるかどうかと言われたら、まあ当たると。で、ただまあ僕らとしてはその、なんですかね、まあ当たったとしても、まあ別に悪いことをしているとは思ってないと。另外，公司受害者阿宝指控嫌犯提前了后无甲收养办好事，搁故意提前，因此是不是牵涉诈欺等罪嫌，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天气部分，咱来看卖各地详细资料。北部地区温度16度到26度，中部地区温度18度到28度，南部地区温度20度到30度，东部地区温度18度到27度。我到部分温度12度到25度。今最后，咱们去美国芝加哥来看一个叫做圣派翠克节的庆祝活动。感谢收看今日中岛新闻，我是林志雄，晚上6点半，恭喜暗时新闻，咱再会。经典电影院，我的礼物。没事吧？事业婚姻皆得意的建筑师，意外发现自己罹患了癌症。他想录下自己剩下的生活，留给心爱的人。人生就是这样，时间对了就对了。吴康仁、邵雨薇，我真的很幸运遇到。3月12日，周日中午12点半，我的礼物。以上赛事感谢教育部体育署、中华电信、HTC、中国信托、台湾中油，恭喜与您分享精彩赛事。邦邦游乐园是一款考验问题、解决能力的桌游，让孩子从游戏中学习人际关系，不以自我为中心，懂得观察别人，激发同理心，乐于分享，进而相互合作。捐款1500元，获赠邦邦游乐园 EQ 故事互动桌游一套。详情可扫描 QR Code 公示网站，或拨02-2633-2000转九。我是不是很老派？你们都已经长大了，有自己的想法，我却把你们当作小孩子看。我不回家。为什么？为什么你们每次都不听听看我们在讲什么？为什么你们是大人，你们讲就是对的？住在家里开心吗？
姐又28岁，我惨毒啊！她那时候她就跟我询问，我说啊，拜拜。妈妈说，她如果她是还年轻，她就嫁到台湾来，她就嫁这边了。